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我家每年年夜饭必做这道事事如意汤圆，寓意来年事事如意，一帆风顺，开蛇年好运。而且做法简单，好吃好看，寓意好，新年讨个好彩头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我们先来准备馅料，准备500克花生米，把它放入大碗中，倒上的清水，把花生淘洗一下，用手简单的抓洗几遍就可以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。起锅烧热，不用放油，把花生放入锅中。刚开始的时候开大火翻炒，把花生的水分炒干。花生的水分炒干以后，转小火慢慢翻炒。炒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翻动，防止炒糊了。翻炒至花生微微变色，并且能听到噼里啪啦的声音，像这样说明就可以出锅了。我这里一共炒了5分钟，再把它盛出来放入盘中。先放一旁放凉备用，放凉后再把花生皮去掉，用手像这样一搓，花生皮就掉了，非常的简单方便。去皮后再把花生倒入漏勺中，用漏勺过筛一下，把花生皮过滤出去，用漏勺像这样筛一下，花生皮就过滤出去了，非常的简单方便。去皮后再把花生倒入绞肉机中，再加入20克黑芝麻，这样吃着会更香。再加入50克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，然后盖上盖子，给它搅打成花生碎，尽量多搅一会儿，搅得越细腻越好，这样吃着会更香。搅好后放入大碗中，像这样细腻的花生碎就可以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50克黄油，把它放入小碗中，锅中水提前烧开，把黄油放入锅中，隔水融化。在融化黄油的过程中，用勺子像我这样搅拌搅拌，这样可以加速黄油的融化。黄油融化后再取出来，倒入花生米的碗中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让每一粒花生米都能裹上一层黄油，尽量多搅拌一会儿，最后搅拌成这样湿润的状态就可以。先放一旁放凉备用。接着我们来和面，大碗中放入500克糯米粉，糯米粉呢最好选用水磨糯米粉，这样会更加的软糯好吃。然后再用300毫升的温水来和面，边倒水边用筷子搅拌，哪里有干糯米粉就往哪里搅拌，最后搅拌成这种大面絮状，再下手揉成光滑的糯米面团。在揉的过程中，如果觉得太干，可以加一点清水，如果觉得太稀，就再加一点糯米粉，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糯米面团就可以。再揪一小把糯米面团，大约有30克左右一个，用手捏一捏，给它捏得紧实一些，再放到手心搓圆，搓成和乒乓球一样大小的小圆球，然后用手轻轻按扁，给它按成一个小饼的形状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先分出这样的3个小饼就可以。锅中水提前烧开，把做好的糯米饼放入锅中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开大火煮，把这个糯米饼煮熟，大概需要煮2-3分钟，煮至糯米饼全部漂浮起来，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再用漏勺控水捞出，再放入生糯米面团的碗中，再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下手揉匀，让生糯米面团和熟糯米面团完全混合在一起，尽量多揉一会儿，最后揉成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光滑糯米面团就可以。再分出50克左右的，把它放入另外一个小碗中，剩下的糯米面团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往里边加入2勺的抹茶粉，再下手揉匀，让糯米面团和抹茶粉完全混合在一起，尽量多揉一会儿，最后揉成一个这样光滑的绿色面团就可以。再盖上保鲜膜密封起来，放一旁备用，防止风干了。接着再把另外的糯米面团取出来，再放入2勺的黄金芝士粉，再下手揉匀，让糯米面团和黄金芝士粉完全混合在一起，给它揉成一个金黄色的面团，尽量多揉一会儿，最后揉成这样一个金黄色的糯米面团就可以。再盖上保鲜膜密封起来，放一旁醒着备用。
现在我们的花生馅已经放凉了，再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揪一小把花生馅，大约有20克左右一个，用手捏一捏，给它捏得紧实一些，再放到手心搓圆，搓成和鸡蛋黄一样大小的小圆球，像这样就可以，先放入盘中。剩下的花生馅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做成这样大小的小圆球，依次放入盘中。全部做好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再把金黄色的糯米面团取出来，再打开保鲜膜，戴上一次性的手套，揪一小把糯米面团，大约有30克左右一个，用手捏一捏，给它捏得紧实一些，再放到手心搓圆，搓成和乒乓球一样大小的小圆球，然后拇指在底部给它按出一个窝窝，给它做成一个鸟巢的形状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放上刚做好的花生馅，然后转动虎口向上，把收口处收拢，封口处一定要捏紧实了，防止馅料漏出来。包好后再放到手心搓一搓，给它搓得圆润一些，像这样就可以，先放一旁备用。剩下的金色面团用同样的方法给它包上馅料，再做成这样大小的小圆球，依次放在案板上。全部做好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保鲜袋，把绿色的糯米面团取出来，放到保鲜袋上，然后在上面再盖上一张保鲜袋，防止粘连，然后用手轻轻按扁，再取出擀面杖，给它擀薄擀大，给它擀成一个薄一点的长方形面片，尽量多擀一会儿，擀得越薄越好，最后擀成这样厚度的一个长方形面片就可以，厚度约3毫米左右。然后准备一个这样的叶片模具，用这个模具在绿色的面饼上用力一压，给它压出一个丝翼草的形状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像我这样再隔着保鲜膜把这个花朵给它取出来，再把它放到金色的面团上，用手按压一下，让这个叶片粘得更加牢固，看一下是不是特别的像一个小柿子。剩下的绿色面片用同样的方法用模具给它压出花瓣，给它做成这样的叶子形状，再把它取出来放到金色的糯米面团上，用手按压一下，给它按压得紧实一些，每个金色面团上都给它放上这个绿色的叶片。全部放好后，用筷子在中间按压一下，这样做出来会更加的形象。每一个糯米面团都给它按压一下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像这样我们一个柿子汤圆就做好了。这个柿子汤圆我们一次可以多做一些，一顿吃不完的把它放保鲜盒里密封起来，放冰箱冷冻保存，放上1-2个月都不会坏，想吃的时候取出来煮熟就可以吃了。锅中水提前烧开，往里边加勺白糖，用铲子搅拌一下，搅拌至白糖化开，搅匀后柿子汤圆放入锅中，用铲子像我这样轻轻地推动一下，防止柿子汤圆粘连在一起。全程开大火煮，煮的过程中用铲子像这样轻轻地推动，防止破皮了。大概需要煮2-3分钟左右。把柿子汤圆烧开，并且全部漂浮起来，往里边加入小半碗冷水，再用铲子搅拌一下，再次开大火烧开，并且这个汤圆全部漂浮起来，微微变色，像这样就可以出锅了。用漏勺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像这样非常好吃的柿子汤圆就做好了，它每一个都长得像柿子一样好看呢，光看着就满心欢喜。里面是花生流心馅的哦，加了黄油、白糖、花生还有黑芝麻，这搭配绝了。一口咬下去，先是软糯的汤圆外皮，接着那花生流心就缓缓流出来了。醇厚的花生味混合着黄油的香、白糖的甜，还有黑芝麻独特的风味在舌尖散开，口感丰富又细腻，真的是太赞了。而且它寓意着事事如意，在年夜饭这天吃，开10年好运，感觉都能沾上满满的好运呢。希望大家新的一年顺顺利利呀，强力推荐大家试一试哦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下次不会做还能找到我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